在印度的瑜伽，像那种缩骨功啊、什么缩阴功啊、小鸡偷米啊、猴子偷桃啊，其实在他们现实中啊是有的啊，是真的有的。兄弟们啊，这一招就是印度的妖马合一是一个初级的啊。他厉害的最招啊，还有一招啊，就是把这个就直接拉到后面，那个画面你们就自行脑补。我之前在印度看过很多次啊。这个爸爸还要给我来一招他们的瑜伽界的天人合一啊！他现在在铺一个垫子在下面啊。据说他在这个喜马拉雅山下面已经待了8年，他说已经在这里禅坐了8年啊。他说要表演一个天人合一啊，这个是属于印度瑜伽界的。这个是天人合一good。现在这个就是印度的瑜伽界的天人合一，属于一个高级动作啊。你看两个脚已经放上去了，看着他一点都不喘气啊。练了8年，不愧练了8年啊。戴着这个耳环还是挺时尚的，追得上时代啊。地方还是比较的贫穷的啊。这个地方啊，你可以看到有个打火机，这边都是卖散烟的，还在卖散烟的啊。说到印度能拿得出手的，除开干净又卫生的恒河水，那么只剩下瑜伽。瑜伽更是起源于印度，据说已经有3000多年的文化历史，也被当地人称之为世界的瑰宝。瑜伽其实是巫池中的巫池，古印度人会把男人称之为邻家，而女人则称为瑜尼，两者男女结合变成了瑜伽。你没有听错，是二者男女结合才能成为瑜伽。而为了增加各种幸福指数，更是被他们研究出了各种千奇百怪的姿势，是之后传遍了全世界，也变成了现代人修心养性的运动。在喜马拉雅山的恒河边，随时随地都能看到各式各样的瑜伽士。用最早最能让人理解的话来说，其实瑜伽就是房事，也有些人把它们称之为性体操。一般练瑜伽的修行者都喜欢在喜马拉雅山脚下，或者是在寂静的丛林中，也可以是在偏僻的深山老林里。据说在安静的森林中练这样的瑜伽会给人产生一种强烈的荷尔蒙，这也是导致印度山哥们在丛林中甚至连蜥蜴母牛都没有放过的原因吧。最悲惨的甚至还出现了摩托车排气管的事件，这也导致了印度成为世界上最饥渴的国家之一。也可以说瑜伽让他们超越了人类的极限。在印度更是流传着这么一句话：萤火虫路过都不敢发光，甚至都要捂着屁股走。